越听越喜欢，欢迎收听粤语故事。今日要同大家讲嘅故事系投笔从戎。东汉时期有一个年轻嘅人，佢叫班超，佢受到官府嘅录用，专职做一啲抄写嘅工作。时间一长咗，班超就对呢种庸庸碌碌嘅生活好唔满意，个心啊好烦闷啊！有一日，班超终于忍唔住将支笔掉咗落地下，佢好感慨咁话啦：大丈夫应该好似夫子戒、张骞咁样为国立功，点可以成日喺笔砚之间混日子呢？周围嘅人听到都笑佢话啦，但系班超就好激动咁话：胸无大志嘅人系理解唔到壮士嘅苦闷嘅。公元73年，班超毅然投笔从戎，随大将窦固出征。佢英勇善战，多次同匈奴喺战斗中立下战功。班超用尽毕生嘅精力，为汉王朝开发西域嘅几十个国家可以同汉朝长期友好相处。班超呢就起咗重要嘅作用。投笔从戎嘅投呢就是掉低的意思，戎就是军队，意思就是说掉低笔去参军加入军队。这个成语就是比喻弃文就武，也就是放下支笔加入军队作斗争。故事讲完啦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